上一节我们讨论了铁芯面积乘积，也讨论了热方程式。在这个小节，我们将会延续上一小节，推导其他相关的系数。各位同学，如果准备好了，我们就一起进入这小节学习吧。系数的计算，物理量 Vw， 也就是线圈的体积 At， 表面积以及铁芯面积乘积 Ap， 它们这三者之间有相关性。那么可以利用系数 Kw 和 Ka 来做表示。首先 ，Vw 可以写成是 Kw 乘上 Ap 的3/4次方。这里为什么用3/4次方呢？因为 Ap 它的单位是 m 的4次方，那体积是 m 的3次方，那所以我们这边 Ap 要写3/4次方，这样等式才会成立。那么 At 会等于 Ka 乘上 Ap 1/2次方。那么这里 Ap 它的单位是 m 的4次方 ，At 它的单位是 m 的平方，所以要让等式成立，那么 Ap 要取1/2次方。这里 Kw 跟 Ka 都是一个系数，那这个系数是把 Vw 跟 Ap 还有 At 跟 Ap 做一个 mapping 的动作。那所以这里 Kw 和 Ki 它的这个系数呢是没有单位的。那系数 Kw 和 Ki 会因为不同的铁芯而有不同的数字。那如果我们把式子 5.29 和式子 5.30 的计算结果代入 5.28， 那我们就可以得到电流密度的式子。那么电流密度 Jo 就会等于 Kt 乘上根号 delta T 除以 Ku 除以1加伽马，再除以这个 Ap 开8次方根。那么其中呢，我们看到 Kt 它的定义是根号的 Hc Ka ρw 再除以 Kw。这个时候各位同学就可以看到，在式子 5.32， 我们刚刚所这个讲的两个系数 Ka 跟 Kw 就进入到这个式子来。那么由 5.21 的这个式子，我们知道 Ap 会等于 Irms 乘上 L 乘上 I head， 那么这个东西再除以 Jo 除以 Ku 再除以 Bmax， 那我们就可以得到是 Ki 乘上 Li head 平方除以 Jo 除以 Ku 再除以 Bmax。那么我们再把刚刚的 5.31， 那么这边再把这个式子再写出来，那就是 Jo 等于 Kt 乘上根号 delta T 除以 Ku 除以1加伽马，那么再除以 Ap 开8次方根，那么代入，那我们就会得到 5.33 的这一个式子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电感系数。那么首先我们看一下电感它的式子是 L 等于 λ 除以 I， 那等于是 μR effective 乘上μ0乘上 n 平方乘上 Ac 再除以 Lc。那这边我们定义电感系数 Al 会等于 μR effective 乘上μ0乘上 Ac 再除以 Lc， 所以就是没有 n 平方。那因此呢，我们也可以把 Al 写成是 L 除以 n 平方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渣数比就是等于根号的 L 除以 Al。所以各位如果知道 Al， 那么你也知道你电感的值要多少，其实你的渣数比就可以算出来了。那么其实 Al 呢，它也是有一个物理意义，那就是 Al 是代表绕一圈的电感的值。那当然了，也有别的人有对 Al 做一些不同的定义。那么有些人会定义是每1000闸的电感。那如果是每1000闸的电感，那我们的 n 就要改成是1000乘上根号的 L 再除以 Al。好，接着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电阻跟温度的关系。那么电阻呢，它金属的电阻跟温度呢是呈线性的关系。
所以这里的这个电阻率或者电阻系数是由 ρ 等于 ρ0乘上1加上 alpha T0乘上 T 减掉 T0。那么这边 T0是代表参考温度，那么通常参考温度是室温20度C。那么 ρ0是温度 T0下的电阻率，那么 alpha T0是温度 T0下的电阻温度系数，那么 ρ 是我们要找的在温度 T 的电阻率。那知道电阻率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找到我们的电阻。我们这边线圈的直流电阻 RDC 可以算出来是这个 N 乘上 mLT 再除以 AW 再除以我们的电阻率。那么电阻率就是 ρ0乘上1加上 alpha T0乘上 T 减掉 T0。那么线圈的这个铜损我们可以算出来是就是刚刚的 RDC 再乘上 IRMS 的平方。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这边再复习一下电感设计需要考虑的因素。第一个参数：电感量、直流电流、工作频率、最大铁芯温度或温升、环境温度、窗口利用系数。第二个铁芯的选择、铁芯的材料，还有最大磁通量密度、铁芯面积沉积。第三个线圈设计，线圈的扎数、电流密度、线圈的选择。第四个就是要考虑损耗，包括铜损跟铁损。那电感设计的步骤呢？第一个通常是决定参数，你想要的电感，那么你的电流、你的工作频率、温度变化量、窗口利用系数。第二个，你会想要选择你的铁芯的材料，接着你就会计算 AP。那么因为铁芯窗口面积和铁芯有效截面积的沉积，它决定了铁芯的大小。再来你会计算 μR effective。那么再来你会计算气系的长度，那么计算线圈的扎数，选择线圈的尺寸。本小节的重点：一、系数 kW 为线圈的体积与铁芯面积沉积的比值。二、系数 Ka 为表面积与铁芯面积沉积的比值。那么三、系数 Kt 会等于根号 Hc 乘上 Ka 除以 ρW 除以 Kw。那么刚刚上面讲的这个三个系数会进入到 AP 的这个公式。那么以上是我们这个小节所要教给大家的内容。如果有不懂的地方，可以重复再看一次。谢谢大家。